地上冒出好大的棒棒糖。来到自来水公园，会先被这座彩虹大水塔所吸引。水塔造型有如棒棒糖，一根圆柱，上头是一个大圆槽，是从前自来水公司的一项水利设施，底下还接着许多水管呢。在高雄市政府的努力之下，将这里改造成适合民众前来游玩的公园，也让大家能够多了解有关水资源的相关知识。仔细瞧瞧圆槽的侧面，有我爱高雄的英文字样和高雄地标的图腾哦。如此五彩缤纷的自来水公园当然不能错过，记得带着相机多拍几张美照留作纪念吧。